Broadcast is now starting. All attendees are in listen-only mode.啊，听到没有？听到吗？好好，啊，那刚才我展示给你的就是三条平均线的设置，哎，就是50周期 exponential 应用于 close，那另外两条呢，就是150周期的 exponential，一个是 high，一个是 low。可以啊，你可以用电脑收听啊。用电脑收听啊，可以听得比较清楚吧？哎，对对，也是下软件，挂一个软件而已。你要转去电脑吗？对对对，手机的屏幕太小了。哈哈。那你转去电脑好了，我等你。一样一样，就是那个链接，你点击下去，然后你就会下载了。可能你要退出这个手机先吧。那个软件不能下载的哦，你要按那个连接进去，然后注册之后才能够下载。不是很清楚哦，应该是吧？对对对，手机有 apps 的。那电脑上面我不清楚哦。好。
哦，好的，好的。好，那这3条平均线的设置你听明白了吗？都一样，都一样哦，这个跟周期图没什么关系。哎，150均线，exponential，一条是high，一条是 low。哦，其实那天我发给你的文件那边那边也有设置哈，你也是可以参考那边。好，好，那我继续。然后我们再插入一些那个 Bill William 的这个，哎，对，不对，不对，不是 Bill William，是这个，哎，在哪里了？William Percentage WPR 这边。一个是100周期的，100周期我把它设为蓝色。那再插入一个10周期，等一下哦。就这样。OK，那 WPR 100呢？和10。这个是十哦，设定10周期哦。那它的用法是这样子啊，哎，如果你要把它转换成 EA 的话，那我建议是使用这个最保守的做法。那最保守的做法是什么？比如说，哎，当这个50的均线它越过下来的时候，那我们只专注于做空。那什么时候做空呢？就是等这个价格回到3条线里面的区域的时候，出现信号，那我们就做空。好，那比如说我们看这个区域，我们可以做空这边，也可以做空这一边。就是那个压力线、支撑线突破的时候，记得哦，在这样的均线的那个状况之下，我们只专注于做空。对，还是压力支撑。这边我们可以做空，这边的区域也可以做空信号是这边压力线在这条嘛，击破了这边我们也是可以做空那当它回去的时候，哎，这边是一个信号，
啊，这个幸好是中了止损的了。那当这个50均线往上去的时候，跨越过这个红色这条线，红色这条就是150周期那个 high 最高的收价当它跨越过的时候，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只做多。我们只做多，有信号的时候我们只做多。那信号在什么地方等呢？就是在这三条均线里面的区域。如果没有信号，我们就不做。所以它回来这边没有出现信号，它突破不了，这个我们不做。我们来找一个比较有趋势的走势啊，我们就拿这一段吧，这一段啊，我们看一看，这个50均线已经跨越过了红色的均线，那么我们这里只专注做多，当它回撤进入这边的时候，稍微碰到一些也可以做，出现了信号。我们做多，进入到这边，这边也是一个信号，我们也可以做多。好的，好的。你是要在电脑上面调吗？这个是选择 exponential。哎，对了对了，exponential 应用于 low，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应用于 high。对了，这回对了。50 MA 参数 exponential 应用于 close。对了对了，下面的那两条是这个，在震荡指标这边，震荡指标的最后一项 William Percentage。William percent range WPR，
哎，参数就是时间周期100，还有另外一个是时间周期10，就这样而已。哎，对对，对，就是这样而已，一个是10，一个是100。嗯，大致上是这样。那下面那两条线你可以结合在一起啊，你不需要浪费两个窗口。好好，我合并哦，好好，等一下哦，我做一次给你看哈、哦。诶，好，你打开这个导航。你就直接把它拉进去啊就可以了。啊，我做一次给你看哦。好，我们先做一个10。啊，那它这下面的这个窗口出来了，那你再拉多一下，丢进这窗口就是100的，啊，就这样。OK，对了对了，好，那我继续哈。那刚才展示给你的是保守的做法，就是等有信号的时候，我们才进场做单。好，那我们看这边，这个是来到 TP2，这个来到 TP1。这边是支撑啊，这个压力线，这里突破了啊，这边我们可以进场，到了 TP2。嗯，好，这边。压力线，
这里就直接突破了，这边也可以做。这一个是属于一个 DB 的信号，这边也可以做。对对对，MA 上行只做多，只做多就是等价格回撤到三条均线里面的空间有了信号我们就做多。那这个 WPI 的指标在这个保守的做法里面，我们暂时不去看它。MA 下行只做空，对对。好，那我们再看看。这边没有信号，这边也没，这边有一个信号。但是这个中了止损，这边有信号。那我们来看一个下行的，找一个比较。比较强的趋势，好，那我们看这边，下行的话，保守的做法只有这边这一带有机会入场，有没有信号？哦，这边有一个信号。但是它中了少损嘛，然后这边突破了，收在最高点，那信号也不成立了。但是我们看这边的话，这边又有一个信号。我现在用的是那个欧美。欧美这个是1小时的，那么在这个下行的趋势里面，这边可以有机会做到单，这边也有机会做到单，那我们看看一下，这一带呢是没有信号，这一带的话，支撑线在这边，这根蜡烛已经突破了。那我们跟着看这一边，这边有一个信号。对，对。破了支撑就进场空，对对，就是价格回撤到三条趋势线里面的区域，这一个信号是损的信号。
这边有一个信号，这边也是有一个信号。它的准确率还是蛮高一下哦，诶，如果我们能够做到这个准确的这个找出这个支撑线和这个压力线的话，诶，那么这个保守的这个策略是可行的因为保守的策略它有很明确的这个止盈和止损的那个价位，那么诶。这种策略呢，比如说在趋势要转换的时候，那就显得比较尴尬了。或者说是价格在横摆的时候，就是，这个50的均线往下了破位，又往上的破位又往下破位这样子，那么这一个区域就可能会单子做的可能比较不漂亮。那么我的建议呢，就是说就是当这个50均线处在150均线两条这个通道之间的时候，我们都不去做单，都不去做单哦，因为它的那个方向不明确。那我们看这个4小时的图，好，我现在把这个能够做单的区域，把它涂上颜色，这里有一个信号。这边有一个信号，这边一个信号，这边也是。这边一个信号。这里也有，这边信号，这边一个信号，这边也是一个信号。这边也是。这里是最后一个信号了。
哪一个损的？没有损啊，这个嘛，这个 TPE 啊，这边。啊，这个就可能是真损的，这个、就损了，假突破。啊，这个、就损了的，这个肯定损。哎，这个也是中了假突破损了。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准确率是蛮高一下哦。那为何说这是一个保守的做法呢？因为我们有止盈和止损，我们可以只拿 TPE 呀、啊。哦，TPE 只做超短线的单。有几种做法可以考虑一下哈，就是只是拿 TPE 啊，第一个止盈点，或者说呢，你可以啊进场做几个单，比如说三个，哎，你可以拿一二三一起拿哦。那止损呢，就是在这个啊最低点的，比如说1.08383，再加多一些啊，可能是20点、30点或者是50点的空间。啊，这就是保险的比较保守的做法哈、哦。啊，5分钟不做，15分钟还可以做，哎，我们看15分钟吧，先把这些都清除掉。好，可以可以。我们来了一个趋势啊。对，4小时的话，可能等到头发都白了。啊，那我们从这边先啊，均线从这边往下跨越，哦，往下跨越，那么就是说从这一边起止，这个 EA 呢，这个策略的只做空，那么就等价格回撤，好，第一个信号出现了。第二个信号在这边，支撑线。对，50必须跨在这个跨越过这个150的下面。啊，等一下，这个。趋势线的跨越哈，哎，我等一下我再和你啊详细的谈多一轮。好，这边有了一个信号。
啊，这个应该是重损了吧？对对对，这个重损了。接下来这一个，啊，这边的都重损哈。好，那么它上去这边有一个信号。接下来这边就没有信号了。那50均线进入的这个啊150两条150的啊通道中间，那这边我们不做单，不做单，跨越上去这边我们做多，但是没有信号，没有信号我们不做。那50均线又跨越了下来，跨越了下来之后我们做空。找做空的机会，就没什么很好的机会做。啊，它跨越上去了，那我们就不做，这边存有不确定性。啊，那么再次跨，就再次下来了。嗯，这边就有信号，看一看有什么信号？没有，没有。哎，这边就有一个 DB 的信号，看到吗？啊，DB 的信号。DB 二。哦，这边又有一个 DB 的信号，啊，DB 一，这边进入了两个通道中间，啊，我们不做，啊，又跨下来。跨下来，进入到在价格回到了这个区域里面。支撑线在这边突破了。这边一个信号。这个勉强可以算是信号吧。啊，这是15分钟的。哎，画什么横线？您说这个吗？是不是？哎，就在这里啊，这里啊。画趋势线呢、啊？哦，我这个和你的这个有稍微修改一下了。你看，哎，属性哦，参数那边我把这个色线拿掉了。如果你放色线的话，它是啊、哦、看不到尽头了。把色线拿掉，好、哦，那你要拉去那里啊，都非常自由。
好，那我们看看这一段的上升趋势。这里一带都没有信号，没有信号，没有信号，压力线在这边。这边这个区域不做单，哎，这边就有信号了。这边会是一个 DB 的信号。好，在这个区域也可以做。这个区域也可以做，这边也能做。啊，那趋势转换的时候，啊，没有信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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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边就有信号，这边有信号，哦，刚刚好，这个 DB 出现的时候，这个50均线还没有进入啊，所以，如果是照这个 EA 开单的话，它还是会照开的。哎，至少我们可以拿到 TP 二，哈哈。啊，那这个策略就是如此的简单哦。哎，这样的做法我们只看信号，参考这个趋势线。那 WPR 这边我们完全不看，完全不看。你有什么问题吗？对于这样的做法？哪一个？哪一个？你是说这个吗？啊，趋势转换。趋势转换信号的发生。信号的发生是在这一根 K 线，是属于一个 DB 的信号。那么50均线还没有跨越下来，这个应该开得到，这个应该还会开到。你有没有注意到？那个均线还是在150的上方，不考虑，不考虑。50均线的方向往上还是往下，我们都不考虑，我们只看它有没有跨越过这个150均线。如果它处在这个，好，那好，我现在我和你讲这个均线哈，好，我们拿这边跨越的地方。如果我们把它做成一个 EA 的话，那 EA 呢，在一个时间里，它只能持有一个方向，就是
不是做空就是做多。那什么时候做空呢？什么时候做多呢？那就是参考这个趋势线了。如果50趋势线是处在于这一个，这条红色的下面，哦，红色的下面，红色就是150 high 啊，最高价的这个均线。当50处在红色线下面的时候，它都是持有做空的方向，只做空啊。那么当它跨越过红色线的时候，它的方向就马上转去做多。多就是 close high low 什么意思？close high low 我不明白你的问题，这样讲好了，OK，这样讲或许会比较明白一点。那就是说，蓝色这条线50均线跨越过红色这条线，就开始做多。那当它下来跨越过紫色这条线，就开始做空。这样子讲会比较容易理解嘛？好，这就是这样。那么当然，如果是处在两条均线中间的话，我们是不做单的，不做单的。这里有一个问题哈，我之前有想到过的，可能会发生的一个问题，就是说，比如说。好像忘了，我把那个问题给忘了。要不就这样吧，50均线跨越过紫色的，就是做空的方向。那跨越上去红色的均线的话，就是做多的方向，就是这样简单而已。哦，那执行上来会不会有什么问题吗？会不会遇到问题？不会哦，好，那个就是这个 EA 池的这个方向的问题，基本上是是可以解决的。那么就是入场做单就是刚才我所说的这个比较保守的做法，就是等信号。哦，那我再和你讲另外一个比较就是属于中等风险吧，中等风险的做法，那就是说均线那边没问题，还是一样。那么等价格回去这个均线里面的那个策略还是一样，但是开单的时候呢，我们就看这个 WPR 10的这条线哈。这条线，如果你有注意看到的话，我再把它给弄深一点。我怎么去做？水平位，就是这一个水平位。我跟你解释一下这个WPR 的指标哈，
基本上 WPR 指标我用两个设定，一个就是十的周期，一个是100的周期。哎，你就把它想象成好像类似 RSI 这样的指标吧，就是超买超卖的这样的指标啊。那么我的做法是这样子，当这个 WPR 100处于这个上方这个区域的时候，那么就是说明它的这个向上的趋势的力度是很强的啊。相反的，当它跨越下来这边的时候，那向下的力度也是很强的。那在入场这边，我们不看这个 WPR 100，我们只看 WPR 10。好，那么在一个下行的趋势里面，保守的做法，我们在这边等信号的出现。那么这个中度风险的做法就是看 WPR 10。当 WPR 10跨越过这个区域的时候，啊，那我们看这边没有符合到这个价格进入趋势线里面的区域的条件。这边也应该还没有，那这边就有了。当它跨越进去的时候，你就会在这里开单，在这个区域开单。做空，方向还是一样做空，只是入场的点位不同而已。这种做法是比较有风险的。这里开空。啊，这边也我们也开空，但是会面对亏损哦。啊，在这个比较强的这个趋势里面，那这边肯定是开得到了。这边也肯定开得到，这边肯定开得到单，这边都开得到。对对，就是进入了不，这个中风险的做法，我们不找突破，就是当它进入了这个 WPR 进入了80，比如说做多的方向哦，WPR 进入80的时候就是超卖的现象，然后再配合价格进入这个三条趋势线里面的这个区域，那我们就开单去做多。这个我们不看信号哦，不看信号，只是看这个指标。好，那止盈止损那边呢？哎，就这个问题就比较头痛了。它和有信号不同，有信号的话，止盈止损非常的明确。那么，如果是这样的做法的话，你那边有什么建议？对，进入80的话就做多，条件是价格必须要处在三条趋势线里面的区域。
哎，对对，就是中风险呐、啊，它还没有明确的信号，没有完全没有信号，只是靠指标而已。这个只是完全靠指标，不靠信号。当然会有，当然会有，就和 RSI 一样啊，超买之后还会继续再超买下去，超卖也是一样，所以风险就在这边。所以你觉得哪一个比较靠谱？是保守的做法吗？还是这一款做法？这个不做多，这个不做多，这个我们做空。你那个三条趋势线已经下来了嘛？是不是？那个50均线已经下来了。有啊有啊，就是和那个保守的做法一样，就是，哎，这个 K 线要回到那个三条趋势线里面的区域。对对，它和刚才我和你讲到的那种保守的做法，唯一不同的就是入场那边会比较有风险而已，它不等信号，只看指标。这种方法哈，我为什么会和你谈起呢？就是想要从你那边帮忙想想看，这个止盈和止损要怎么去做？那保守的策略当然是没问题，保守策略是完全根据这个信号嘛。
对对，多头就是50，150，150。对对，其实那不是20哦，那是-20。-20和-80，对对，空头就是这样子，哎，价格必须在趋势线里面。价格那边可以这么放，比较容易理解吧？就是空头的时候，均线是150、150、50，那么 WPR 10在-20上方，然后 K 线收在50均线的下方，K 线收在50均线的下方，开单做，空头哈。K 线处在50均线的上方，K 线收价啦，收价，我们讲 K 线收价在50均线的上方，那么就开单做空。那么止盈的话，10进入-80。止盈时进入-80，行吗？-80就止盈。哎，你这个图是做空还是做多？这个应该要做空吧？对对对，做空，做空，在这个点位做空不是很适合，不是很适合，因为价格没有回到那个均线里面。对对对，对，如果说是以这个 WPR 10来做止盈的话，价格要回去那个均线里面啊。比如说你这个发给我这个图哈，你要做空的话，你前面这一个点是。不适合做空的，因为它都没有回去那个黄色的那个均线里面。最后一个点位就是你看那个 WPR 10那边有三个突出点吧，第一个就是你做空的地方，这个不适合，因为价格还没有回去那个均线，最后一个才适合。哎，对对，价格要在50以上。如果要做空的话，那，就是 K 线收在50以上了，收价。那么做多的话，就是 K 线收在这个50以下。
哎，对对对，嘿，这个是损哈，损了。如果你仔细看的话，是没有信号的。对对，看你怎么设损。如果说你有一个硬损的话，比如说100点啊，那这个肯定是重损的。那以前我有想过另外一种做法，就是等这个如果我们开空单的话，那么在这个50均线。跨越这个150嗨那边，就是说，就等于说整个趋势转变之后，那么整个所有的空单都把它关掉。那当然，这个如果等那个均线跨越的话，那可能会损得比较多。会不会觉得说第一个保守的做法比较靠谱？哎，对，这不行，因为这种做法，当趋势转换或者是开始横摆的时候，你会面对比较大的亏损。对对对，所以那个保守的做法比较靠谱吧？能不能做到？嗯，可以试试其他的参数啊。100的参数基本上我只是拿来看这个趋势而已。对，对对，对，没错，没错。
这样好不好？我们先试试这个，做这个，保守的策略。对对，嘿嘿嘿。对。对，第一个策略的话呢，保守的策略是至少我们心里都有一个底吧。你先这么做，开三单，就是拿止盈点一、二和三，那我们先看看它的成绩如何。可以用在这个15分钟的周期。有个 bug 哦。距离很近的意思就是说，是什么意思？是因为它的信号太小吗？价格波动不大吗？如果有这样的策略做的话，那么当这个在做空头的时候，你只需要找那个支撑线哦，压力线你就不去管它。那如果是做多头的话，那我们就看这个压力线，支撑线就不去管。是不是这样子？你这个情况之下，我们只做空不做多啊。那条红线不是支撑支撑应该是在下面，再往下一些。明白明白。
如果你没有一个预设的一个方向的话，你这样子做，你会同时开多单也同时开空单，那么肯定有一个是会重损的。好好，你加这个方法上去，哦，那我们再看看他的那个交易的成绩。那你就先把这个策略给加进去，哦，每一次呢只能有一个方向，哎，需要每一个信号都开单吗？还是我们只哪一个信号，哎，直到止损或者是 TP，所有单都 TP 之后呢，都止盈之后呢，我们才往下一个信号再开单。意思就是说，每一次我们只做一个信号，哦，等到这信号完全止盈了，或者是止损了，才往下一个信号去做。哦，还有什么问题？距离很大，就是信号形成之后也是太大了，对不对？这个有两种做法哦，有两种做法。我们可以预设，如果是距离太大的话，我们不做。但是你要考虑到周期，哦，你要考虑到周期，15分钟图的周期，几百个点、几十个点，距离对他来说也是很大的。但是在1个小时、4个小时，那么这就不算是什么距离了。对对，要考虑到周期。这种做法哈，这种策略哈，我是建议说，哎，不要握太久的单，不要握太久，最好是能够做成日内交易。1小时可以，1小时可以，15分钟也可以吧。
哎，能不能做到这一点？就是说，止损多少点都没有，都不会有影响。意思就是说，哎，无论多少点的止损哈，无论多少点的止损，我们只亏资金的1%啊。比如说啊，这样子。那 EA 那边呢，它就会自动的计算这个仓位。对对对，比如说你有一个10000块的户口，每一次的损呢，就是1%多少？100块。啊，那 EA 就以这个100块来计算仓位。我说的第一个方法，超过300点不做，可以可以呀，可以。1小时周期图，超过300点，这是直盘哦，直盘就有可能。交叉盘的话，比如说这个半日的话，300点是不算什么哦。所以还是不只要看周期，还要看品种。无论如何，先加入均线的做法，那跑看看。会有什么样的成绩？那我们再商量看看。好，那关于这个策略，你那边还有其他的疑问吗？对，均线是确定做单的方向。好，好，那我们今天到这边吧。那明天你加入了均线之后。对，先用这个 MA，然后再试试一下。就是以信号为开单吧，以信号为开单的那个基础，零的止盈指标，
AO 不是 OA，AO 那是用来看这个背离的，用来看背离哦，来提高这个信号的这个准确度。哦，你要以那个来做止盈或者是止损呢，就是那个中风险的做法，是不是？哎，不行吧，不行吧，我从来没有过这样的想法。没有啊，AO 不是用来做止盈或者是止损的啊，有吗？有吗？我有在视频里说过吗？应该没有吧？不会不会，那个止损和止盈我都是用这个 Fibonacci，那个 AO 只是用来参考而已哎，你再看多一次，再看多一次。或许你是，看错了吧？嗯，好，好，那我们今天到这吧。哦，那兄弟，你明天就试一试哈，把这个均线的这个策略加出去，然后我们再跑一下啊，再测试一下。好好，哎，那兄弟，哎，晚安，晚安哦，早些休息，早些休息，谢谢你，谢谢。